的2月14日，西方情人节和中国传统佳节元宵节恰逢同一天。为了借此良机吸引更多游客观光华埠，带动华埠餐饮业、珠宝业等经济发展，华埠共同发展机构日前召开记者会，宣布将于2月14日至17日连续4天举办华埠双 V 情人周末，让来自各地的游客一起庆祝这一个特殊的日子。New A 公司是这一次的主办单位之一，那么我们想访问一下他们的意义是为什么？主要是今年2月14号情人节，正好也是我们中国元宵节，同时这个在古代也是一个情人节。那么我们这次呢，主要就是为了庆祝这么一个特殊的日子，20年才一次，所以我们有这么一个抽奖活动。那么希望大家能夠來到華埠，帶動我們華埠的那個發展，同時能夠享受到中國美食，另外能夠獲得有機會獲得大獎。今次咧就啱啱好19年嚟頭一次咧，就係情人節、元宵節同埋猶太人嘅情人節咧同一個週末，所以下一次咧要成20年之後。咁我哋希望，既然大家要嚟咧，不如嚟唐人街附近咧可以買嘢食嘢，咁咧就可以利用機會享受下，仲有抽籤嘅機會。咁既然要嘥錢，不如攞啲機會可以賺，因為個機會贏嘅機會幾高，因為所以就係你好難得呢個機會。係咯，希望我都可以中獎。冇錯，希望大家中獎，希望你哋多多投票，咁啊多，因為我哋會繼續收集多啲獎品，咁啊有機票去其中一個可以去波多黎各，咁仲有嗰匹馬，嗰個水晶馬，仲有呢啲 hotel 嘅 room，既然要 romantic， 不如帶埋去 hotel room 啦，咁係咯，因為佢叫馬年馬上有馬係咪啊？係啊，龍馬精神啊嘛，咁所以就係所以我哋希望大家能夠好好地有個愉快嘅情人節嘅週末，再加上總統節嘅週末。喺我隔離呢，就係出名嘅日本嘅女僕餐廳，咁佢哋呢都會有特別嘅套餐俾情人節，咁我同大家探訪下係啲乜嘢嚟嘅。We're gonna have a very, very special dish from Japan, so please enjoy at Maid Cafe New York. Mika 日本餐作為主辦單位呢，佢哋推出咗好特別嘅日本情人套餐。係今次我哋呢個套餐呢，主要就係由日本師傅精心設計嘅。佢嗰個餐型呢，就係以情人咁嘅形式出現嘅，啲卷啊都係有心形啊同埋紅色嘅，咁係非常之浪漫嘅。法拉盛华人工商促进会与韩裔团体联合举办的2014年农历新年大游行在法拉盛中心区举行，市长白思豪与市主计长史敬阁、公益维护人詹乐霞、国会众议员孟昭文等到场参加。游行队伍中，数十尺长、金光耀目、色彩斑驳的金龙起舞，醒狮麒麟在锣鼓喧天声中翻腾，包括由康州 Foxwood 大赌场赞助的星岛 Foxwood 花车。2013年亚洲小姐多位佳丽与星岛行政总裁梅建国向民众挥手拜年。2013美东亚洲小姐友谊小姐王梦婷、高雅迷人大奖得主 Nader Taylor 和美东亚姐刘佩欣身着皮草及后冠靓丽出镜，向沿途群众拜年，引起民众阵阵欢呼。Miki 刘佩欣更在花车上献歌一曲《亲密爱人》，展示了亚姐内外兼修的优雅姿态。法拉盛华商会总干事杜彼得担任总指挥，纽约市长白思豪与纽约州联邦众议员孟昭文、皇后区民主党部主席克劳林、前纽约市主计长刘纯义、纽约州主计长迪珀科奥、纽约州众议员金对熙、奥克兰花园选区州众议员罗莎、市议员顾亚明、贝塞选区市议员保罗瓦隆等，在友联街和37大道的109分局前开步，在纽约市警乐队引导下，沿着友联街、三福大道、缅街等向夹道观看游行的不同族裔民众拜年。2014年农历新年大游行由华人团体先行，金龙腾飞起舞，醒狮在锣鼓闹声中拜年。韩裔团体吹奏朝鲜人喜庆节日音乐，凸显了华韩民族传统过新年的热闹与欢乐。
游行活动和在飞越皇后大楼广场燃放的万发贺岁爆竹，吸引了来自皇后区、曼哈顿、长岛等地区数以万计民众观看，人潮逼爆缅街与39大道。由康州 Foxwood 大赌场赞助的星岛 Foxwood 花车，星岛行政总裁梅建国与2013年亚洲小姐多位佳丽向民众挥手拜年。星岛日报代表及康州 Foxwood 大赌场代表等向观看游行的数以万计不同族裔观众派发 Foxwood 财神海报。由中国侨联、浙江省侨联共同主办，美国江浙工商总会等多个侨团承办的“亲情中华，欢聚纽约”春节晚会日前在法拉盛举行。中国侨联文化交流部部长陈迈率领亲情中华艺术团来到纽约，为华人侨胞带来了中华民族传统歌舞、杂技、动感呼啦圈等精彩节目。市议员顾亚明应邀出席晚会现场，他感谢演出团为纽约侨胞带来新春慰问，并为中华传统文化的传承做出贡献。中国侨联文化交流部部长陈迈表示，5年来，亲情中华艺术团在全球62个国家、近200个城市巡演580场演出。各位亲爱的观众，大家好！在纽约过年是多姿多彩的，我们有花车游行，也有万里之外带来的精彩表演。我现在是在亲情中华相聚纽约的现场，在我隔壁是来自远方的中国侨联陈部长。陈部长你好。正像刚才观众朋友们所看到的，这场演出很精彩，它集中了中华民族特有的歌舞乐杂技，可以说集东方文化、民族艺术于一体。这样的代表团，中国侨联已经派出了114支，这是第115个亲情中华艺术团。特别是在万家团聚的中华民族的春节这么一个时刻，我想我们最重要的不仅仅是带来中华民族的艺术，更重要的是带来祖国亲人对我们海外侨胞的牵挂、祝福和思念。同时也希望以这样一种机会，以这种方式，带去中国人民对我们美国社会、对各社会，对美国社会，各方面人士，对我华人华侨在这里生活、工作所给予的关爱、支持和帮助。衷心的祝福朋友们、侨胞们马年幸福、安康、平安。祖国和亲人永远挂念大家。谢谢，我们也期待陈部长多带一些节目给我们，不单只是春节哦。实际上，亲情中华海外慰问演出行动仅5年，就派出了115个团组。我们就是365天，就是在侨胞需要的时候，在侨胞集中的城市，特别是一些2线、3线城市，我们都会去。不仅仅是艺术团，我们亲情中华中国侨联还多次的、集中的向海外派海外侨胞特别需要的、介绍中华文化特别经典的，像中医团、书画团、名词小点团、华文教育团、武术团。所以我想，就是用这种方式加强中国与世界各地各民族之间的不同文明之间的对话交流，共同促进和谐世界。嗨，大家新年好！我代表浙江侨胞感谢中国侨联、浙江省侨联的精彩演出。我希望他多多来纽约，谢谢大家。